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8月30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44篇第9到第15节，雅歌书第3章第6到第11节，提摩太前书第4章第6到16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好执事。在昨天的下午，教会举行了我们所开拓的这个子会原美教会沙美戴斯鲁纳牧师的封牧以及就任的感恩礼拜。那虽然因为疫情的规定，室内限制80人，但是仍然感受到所有的这个祝贺者的热情。就连天气也都很热情了昨天是非常非常的热，所有的祝贺大概都聚焦在梁木这件事情上面或是说这个因为有梁木，所以是教会之福等方面。就如同今天的经文里面提摩太前书第4章，这是保罗写给提摩太的提醒跟劝勉。中文的翻译是好的执事，但是原文跟的意思英文的翻译呢说的比较好，他说 good minister， 在有好的宣教者、服侍者或是上帝的使徒，在这样的方面在做事情。保罗告诉提摩太这样的教导跟提醒，他提到了好的执事的概念。它的标准其实写在前面第1节到第5节，也在第7节以后写得非常清楚。牧师来将经文读一下，只是要弃绝那世俗的言语和老妇荒谬的话，在敬虔上操练自己，操练身体益处还少，唯独敬虔凡事都有益处，因有今生和来生的应许。这话是可信的，是十分可佩服的。我们劳苦努力正是为此，因我们的指望在乎永生的上帝，他是万人的救主，更是信徒的救主。这些事你们要吩咐人，也要教导人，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轻，总要在言语、行为、爱心、信心、清洁上都做信徒的榜样。你要以宣读、劝勉、教导为念，直到我来。你不要轻忽所得的恩赐，就是从前借着预言，在众长老按手的时候赐给你的。这些事你要殷勤去做，并且要在此专心，使众人看出你的长进来。你要谨慎自己和自己的教训，要在这些事上恒心，因为这样行又能救自己，又能救听你的人。这一段的提醒其实我们非常的熟悉这是非常熟悉的一段教导。保罗劝勉提摩太，当然也是在提醒我们今天的基督徒们，我们不要小看自己的年轻，要在真道上面，要在言行上，要在行为上，爱心、信心以及清洁上都做信徒的榜样。要在恩赐上好好的服侍上帝，要在各方面都尽心尽力的服侍，要成为上帝忠心的仆人。保罗提醒提摩太说的这个事情，我们分7个项目一起来重新思想。第一个，我们看到保罗说到的所得的恩赐，
他说，上帝赐给每一个人的恩赐其实都是不一样的。相同的事情呢，是如果我们不使用这些恩赐来服侍上帝的话，那么我们的恩赐将会被收回。所以基督徒得到恩赐，用来服侍上帝，这是必然的、必须的。第二个角度，我们要借着预言、先知预言，或是我们应该说圣灵的感动。一个人受拣选、受呼召，都有圣灵的感动与旨意。上帝透过圣灵的感动来呼召人，并且与服侍者同在，赐给他力量。第三个点，他说众长老的按手，台语的翻译是说长老会，就是说那个整个体制。从体制上来说，这是一个职务的授予，这是一个法定的职务的授予。那正如同前面我们提到的沙美牧师的封牧跟就任感恩礼拜一样，透过遵循宗会这个体制来设立一位牧师，然后由宗委会呢的这个所派出来的成员按手祷告来设立他。其实在教会里面的其他的职务，无论是牧师、长老、执事或是同工们，都是这样子的一个作为哈。那这些人被建立之后，就是我们要进到第四个项目，就是殷勤的去做。上帝所交代的事工，就是要尽力的去服侍，我们要尽力的付出。不但如此，我们也要专心了哈，就是说在所交代的事情上面，这是第5点，要非常专心注意在所应当服侍的事情上面来尽力而为。第6点，要让人家看出了哈，请记得这个不是一个外表的作为，这是一个生命的见证。要使人能够看出我们身上有上帝的恩赐，也有这种忠心服侍的心志，并且能够谨守自己所教导的真理。那因为这样子，这是一个实践的能力，是活出那个见证。如果这样做的话，就进入到第7点，就能够救自己，也能够救听从我们的人。我们既然受呼召、受圣灵感动，成为上帝的执事仆人，我们的目的就是要传福音，使人的得救。所以这个不但能够救人，也会因此让我们得到自救，因为我们有实践的能力去服侍，好好的成为一个受呼召者，有一个好的见证，这样的诚心相信才能得到救恩。总结来说，一个好的服侍者，或是我们说上帝福音的执事，或是教会的同工，我们必须要能够尽力的让自己在得救的事情上面去付出，活出见证，也让听我们传讲的福音的这些人呢，也因为我们所说的、所做的，他们也愿意去实践，而能够得到这样的救恩。这是在我们身上，我们要去做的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成为一个好的执事。